咦，这个大的，乖乖，这一个碗炒一盘子。我们信阳是鱼米之乡，这个季节是鳝鱼最鲜美的时候。今天跟着徐总，我们夏天做点鳝鱼，明天下午来收网，做一个信阳4大名菜——腊肉焖鳝鱼。为啥现在这个鳝鱼最好吃？开春浪活，刚出来比较干净。你这下网一关捞多少呀？你看便宜，我老家都在这边上，这都是咱们这个太平县鳝，每年2月19日有苗肥，这才搞吧。2月19日苗肥人多很。明年2月19日记到啊，咱们过来拍次苗肥。以前我们那时候都是嘛周边的房山篓子下，那种太重了，现在淘汰了。你得别让人家知道地方给你网收。金额蛋高门咱俩高，特别是在下江的时候，你知道不？鳝鱼多很。是的，做个记号。那你给他盖住了吗？你明儿晚上再找不到。找不到，少做个节呢。上面得露一点是吧？露一点，这鳝鱼被死了。做个记号。这都是方法，你看不？明儿我搞上衣服，我也下去搞。谁沉的地方鳝鱼多，谁浅的地方多呀？这次还要使用炒，还得搞炒干下，要不然人家看到了。那往里面放哪个东西不？放的蚯蚓，黑蚯蚓。黑蚯蚓。明天下午咱来收一下，咱今儿下的几个笼子，咱看咱能收多少。咱昨天下的网，看能起多少？我妈这个靴子有点小，试试就穿4顶的鞋，走不了路了这。这儿有个，找不到了。这边，看见不？那边。下眼睛，那边，好，再往前走，好，看到了不？都那个草，我的，哎，对，都是手干，哎，对，都那下面的似的。哦，看到了不？有，这只有个小马甲。哎，那个大卷的，你看到不？咦，这个正，有一个， 2个，还有好几个马虾。还是没鳝鱼。这小泥鳅、小马虾，你看。这冷下可以拿到拿天天8片去。我们扔的品质比这高些，我们扔的是千江的，咱这还是不行啊。哎呀，全是小龙虾。肯定要人家提前下了家伙。这个多，快这好几条。来看大丰收，好几条哎，好几条。这鳝鱼小，做盘中鳝可以。咦，这个大的，乖。哦，这个大。这一个碗炒一盘子。有半斤，有种开盲盒的感觉。这不错。有，太乖。你看这还好几条。哦，还有龙虾里面哦。啊，你发现了不？这边长的多些。是的。有龙虾，有马虾。我这手起不着走啊。有不？有，全龙虾。哎呀，有龙虾他都不敢有鳝鱼，你知道吧？没得炒都没得鳝鱼，全是龙虾。这都是我们幸福庄园的海泉港淡鱼的养殖基地。做的起整，你知道全小雪的感觉了不？寸步难行。检验我们2天劳动成果的时候到了啊！这是他们老大，是不？龙虾一多了，他这里面不敢进鳝鱼了。一物降一物。最多一天管搞多少没？到处都有谁会搞个14、15斤吧？一晚上啊？我那网下的多，下80、90个。他们搞的正常，有时候我都收了。咱最起码得搞一个灯的，搞一个焖的。大的咱非去给它炖炖，这种正条的咱都焖。我们西洋人做鳝鱼，搞个小棒片，给它炸一下。这种大些、老些，知道不？咱这鳝鱼，咱炖一个焖一个，看不？好。把这个蛋液附着到鳝鱼上面。鳝鱼炖粉条，我们信阳有句老话：清明到桥熟，春鳝赛人参。这个季节是正是吃鳝鱼的时候。现在的鳝鱼鲜甜鲜美，而且细门小。那搞1件酒啊？今儿咱3个也没得别的，都搞这1件酒，
搞这2个菜。我们上次喝的这个酒，对面口头讲，我上次文件赠了6瓶。上班我们喝也是的。但现在这酒怪流行那个的，主要它酱多呀，口感还可以。这叫北壁下流，这改邪归正，恶贯满盈。先吃炖的嘛，炖的味儿清些。好，先吃炖的，挺的。你确挺对的。我们再铺点鸡蛋是吧？鳝鱼炖粉条，鸡蛋，然后加点辣豆味儿，谢老板，这味儿可以。这广山西县做法，这宣甜不？选。是宣甜不？人家说的真不错，现在这个鳝鱼一点都不腥，鲜嫩甜才劲道。做的好是脆的，你知道吗？是的，野生鳝鱼它肉质筋，它炖了7、8分钟，你知道吧？它都不带面的，确实是脆。这汤喝了又鲜，又能喝到辣香味儿。你看西洋的鲜的东西，一般都配点辣的。你看那娃娃泉呐、周笋呐，是不？来，再尝一下西洋4大名菜腊肉焖鳝鱼，焖的更好吃，更下饭。现在鳝鱼啥价卖？现在这个鳝鱼在市场都卖40多，我老表他给我的便宜，大概都是35、6，但是能保证它纯野生的，对不？都要价格便宜的是。这2道菜你在店里都有是吧？都有，但是你要吃这个得提前预定。我们西洋是鱼米之乡，近期来我们西洋呢，一定不能错过这道美食。喝一杯毛尖茶，吃一个腊肉焖鳝鱼，